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、咳痰。咳嗽呢，它既是一个独立的病症，它又是肺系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。像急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慢性咽炎、外感等病症呢，都会出现咳嗽、咳痰的症状。慢性咳嗽呢，久经不愈，反复发作，还可以发展至喘，称为咳喘。咳嗽呢，是指肺实宣降，肺气上逆作声，卡吐痰液而言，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状之一。临床上呢，可分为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为六淫之邪从口鼻或皮毛而入，侵袭肺系，肺气背淤，肺实宣降，多因起居不慎、寒温时宜，或者是过度疲劳，肺的委外功能减弱，或者是失调，以致在天气冷热失常、气候突变的情况下外邪入客于肺，导致咳嗽。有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等不同，临床上外感咳嗽比较多见。而内伤咳嗽呢，是由于脏腑功能的失调，内邪干肺所致，它有肝火、痰湿、痰热、肺虚等区别。最常见的是咳嗽日久，则肺脾气虚，气不化津，则更易滋生痰浊。所以有脾胃生痰之源，肺胃储痰之气的道理。外感咳嗽起病急，病程短，常伴有肺痿的表症，如恶寒、发热、头痛等。内伤咳嗽常常会反复发作，病程也比较长，多伴有其他的兼症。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可相互为病。外感咳嗽如果是迁咽日久，或者是实质邪伤肺气，则会伏感外邪而致咳嗽，而且是屡屡发作，逐渐的转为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因为肺痿素虚，委外不强，易受外邪而发，使咳嗽加重，在气候转冷时最为明显。接下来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。我在临床上治疗过一位女性患者，这位患者是46岁，她平时咳嗽咳痰的病史已经有10多年了。自述初起的时候，她只是外感咳嗽，鼻塞流涕，而且发热，自己就用消炎止咳的方法，症状是时轻时重，外感症状基本消除了，但是咳嗽咳痰日益加重，病程越长他的免疫力就越低下，而且反反复复，总是爱感冒。从此以后他每年的冬春季节及气候变冷的时候，受点风寒，他就出现咳嗽咳痰，而且还有胸闷气短，严重的时候喘喘无力。看诊的时候他咳嗽比较严重，咳声也重浊，咳白色的泡沫痰，痰量也多。痰咳出以后咳嗽会平息1个小时左右，每天的早晨及饭后，他的咳嗽就会加重，而且胸闷喘楚，伴有食少呕恶，肢体倦怠乏力，大便也溏稀，他的舌质淡苔白，是脾湿生痰，痰湿蕴肺之症。用燥湿化痰、宣肺止咳的方法调理了1个月，诸症状基本消除。临床上有慢性咳喘的患者，重点在于预防，不治有病治未病，不要等到咳嗽咳痰加重了以后再调理。首先要提高机体的委外功能，增强皮毛腠理御寒防病的能力。若出现感冒要及时的治疗，要注意气候的变化，防寒保暖，饮食不宜肥甘及辛辣之品，避免刺激性的气体伤肺，
适当的参加体育锻炼，以增强体质，提高机体的抗病能力，平素易于感冒。而且久咳自汗的，可择时服用玉屏风散。外感咳嗽，如有发热等全身症状明显的，应当适当的休息。内伤咳嗽多呈慢性反复性发作，尤其要注意起居饮食的调护，一定要注意劳逸结合。缓解期要坚持缓则知其本的原则，补虚固本，以图根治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，或者是私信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